马晨曦和陈泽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沙雕御景音，天天都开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娟娟呢，欢迎来到欧叶小镇。哇，粉丝给自己做的房子也太壮观了吧！这可是在生存哎，怎么能做得这么漂亮呢？好的，废话不多说了，我们今天的话来做妮妮的小房子。妮妮的房子就做到这个位置吧。我觉得后期这个仓库肯定要改位置了，这样好像有点挡住我们妮妮和小徐的房子了。那最近马晨曦和陈泽的事情不是很火吗？娟娟就很想知道他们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呀？你们知道吧，我这个人就比较的八卦，后面呢我还去搜那些视频，都没有明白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有没有人能在评论区告诉一下我呀，满足一下我这个八卦的心呢？好了好了，我们不说这些事情了。那老规矩啊，这次做妮妮的房子也是靠粉丝的给力，那娟娟就是在旁边缝缝补补。其实迷你世界的生存 bug 现在真的非常的多，比如说现在联机的时候，你这个文字啊明明上传了，但是它一开多人房间就变成了星号，这导致娟娟开很多人房间的时候东西就乱拿乱放，对我来说就特别的难受。你们应该知道我是一个强迫症患者，当然除了这个 bug 还有其他的，就反正玩起来就体验感不是很好，所以说我都想去玩一下 MC 的生存了。到时候我和妮妮去整一期姐妹花生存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同时这次更新的新版本，其实我对新版本没有什么特别大的想法，我反而会觉得它会产生一些许多的 bug。 那当然如果官方能够修复这些 bug， 迷你世界生存还是可以值得玩下去的。 OK， 那我们这次的欧叶小镇就要到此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下期我们就直接给你们看成品吧。